幸福离我们很近吗？新婚的这一天，我心里想着的是我的初恋情人。记忆香，很特别的名字吧？该怎么形容她呢？森女、小星星，这些都说不全她的自在轻松与惬意温柔。她的微笑，她给人的幸福感，那股围绕在她四周的淡淡的却令人难以忘怀的清香，那不是香水，是我第一次靠近她就恋上的一种散发幸福讯号的香气。同学，你好香啊！好。你好像帮我付了车钱，就是。哦。毫无疑问。不客气。我从此爱上了这个散发幸福香气的女孩。一香拥有自己的一套幸福生活哲学，生活中的每个角落都藏有她的小细节。他很享受幸福的味道，连洗衣服这么一般的家庭琐事，在他的世界里，就是能找到方法享受其中。喜欢四周围绕幸福香气的衣香，自然也不会放过他身边的我的一切。这个总是在生活里发现小幸福的女孩，也已悄悄在我的生活中种下了幸福。交往几年，很向往家庭生活的依香，常常暗示婚姻的打算。当时还没做好准备的我，得随时接招。你不觉得如果可以每天一起吃早餐，是一件很幸福的事吗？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谢谢。蛋糕你做的。嗯。先切蛋糕啊，我们晚点再吃吧。啊？吃完饭再吃嘛。
你觉得有一天我们会跟他们一样分开啊？男生都不会单身，还是想找下一个？你难道都不会想有一天？我们现在不是好好的吗？担心做什么？我相信当时他用尽生命的力气在爱我，才会那么期待，又那么的失望。在爱情里，他有他的时间表，我有我的。或许我们的时间表暂时不一致，可以谈的啊，不是不相爱啊。她是我的初恋女友，异乡。即将在今天成为我的妻子。两个独立的个体，难免间歇性不对频，但面对这总是能在平凡生活中发现幸福、充满正面能量的女孩，即使这段感情偶有杂讯，也无损我对她的坚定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是何等幸运，能抓住擦肩邂逅散发的幸福香气，成为我俩生活的美好记忆，并且继续延续。幸福原来离我们这么近。幸福离我们很近吗？准备了这么久的这一天，到来的前一刻，我还是后悔了。感动点头的那一刻起，仿佛和向往已久的幸福更接近了。每个女孩都期待有最完美的婚礼，我呢？我希望在这个完美的婚礼上，大家都能感受到我们的幸福，并衷心为我们祝福。如果说爱情始于两个人对幸福的追寻，那么那股令我们都微笑的香气，就是我俩平凡生活中幸福的线索。昨天你跟我求婚的时候，真的觉得好幸福哦。如果全世界就只有你跟我两个人，那就不需要婚礼了。
我不想要办婚礼，好多事要做，怎么办啊？什么怎么办？有你在，一定不会有问题。那你就不管了？嗯？为什么？桌上你看了没啊？我都标好了，红色的呢，气氛很好。可是我有一天很怕长辈不喜欢。绿色的也还蛮可爱的啦，你觉得嘞？都好啊，你喜欢就好。可是我想听你的意见嘛。蓝色的呢，我觉得好浪漫啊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喂。喂，不好意思，我们的婚礼主角临时发生了一些小插曲，耽误了大家一点时间。哎，我上次让你订的话，你订了没啊？订了，白桔梗跟伊朗紫玫瑰。不是啊，是保加利亚蓝玫瑰哦。什么？保加利亚蓝玫瑰。我订错了。我现在重订。哦，不，没关系啦。有点太迟了。嗯，紫玫瑰也很浪漫啊。紫玫瑰的话语是深爱幸福。其实你知道，不管花是什么颜色都不重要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你是无敌新娘。谁叫你这样讲的？嗯？谁叫你这样讲的？怎么了？是不是菜不合口味啊？哦，不是啊，妈，我只是想说加少吃点油炸的，多吃点青菜了。嗯，筹备婚礼这么累，要多吃点才有体力。吃那么少，这么瘦，不健康哦。来来，多吃一点。嗯，来，你也吃大块一点哦，多吃点。嗯。我知道你是为了我的健康着想。但你知道长辈有时候就是会有他们的坚持吗？而且我妈也只是好意啊。你知不知道你刚刚那个样子会让我妈觉得她做的菜不够好？我妈也是知道的啊，她那么爱面子。我只觉得你有时候能不能站在她的角度替她想一想？我只是想要你的状态再更好一点，我完全没有想要顶撞你妈的意思。你为什么不能站在我的角度想一想？求婚的那刻，我就已经觉得好幸福了。不好意思，
耽误了大家一点时间。现在婚礼正式开始，我们掌声欢迎这对新人入场。直到最后，我才发现，我们根本不需要所谓完美婚礼的华丽坠饰，因为我最珍惜的美好幸福感觉，就是来自于平凡生活中我们共同感受到的小小幸福。我们的幸福不需要完美仪式背书，幸福已存在我们平凡生活中，每一件小事带来的每一分快乐。而我们循着香气彼此相遇，分享生活，原来就是一件简单却最完美的事。幸福原来离我们这么近。